大家好，我是博登牙医诊所的院长黄碧阳医师。那今天想跟各位来分享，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那也会有朋友问说，那碧阳医师啊，那我今天我担心我严重到我需要做治疗哈，那我在平常的日常生活饮食，是不是有方式去可以降低我得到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风险？好，首先呢，我们去看，其实严重的睡眠呼吸或者是打鼾，简单讲就是我们气道周围塞满了太多的东西。好，所以呢，怎么减少我们周围的东西？好，那对于保持我们呼吸的畅通就很重要。我们周围的东西不过是什么呢？黏膜、肌肉、脂肪组织。好，那在这个睡眠医学会的统计也发现，如果我们的 BMI 指数超过一个上限 ，BMI 超过30，它的这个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的几率的确会比较高。好，所以适度的减重、重量的训练，好，包括呢我们睡眠枕头的选择。哈，因为有些人他假如睡眠枕头选择比较不好的时候，他的脖子支撑比较不够，他头往后仰，容易造成张口、打鼾的状态。那张口打鼾呢，自然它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前身。所以怎么选择一个好的有支撑的枕头是重要。好，那有些人呢，他因为晚上觉得不好睡，所以他可能睡前会喝些酒，他觉得喝点酒他会容易入睡。但是我们还是会做个提醒，因为酒它本身会麻痹我们的中枢神经，所以呢，相对来讲，如果我们在睡前过量的饮酒，它虽然会容易让我们入睡，可是这个入睡很可能会变成我们在睡眠周期所谓的无效睡眠。好，那加上说它因为这个神经麻痹，它肌肉松弛，它反而打鼾几率变高。好，所以很多的因素，怎么去配合我们好的日常的生活，加上我们现在先进的诊断的方式，去了解说，到底我这个打鼾的因素呢，是来自于要从耳鼻喉科去切入呢，从胸腔科去切入，还是从我们口腔黏膜这个呼吸器，还有这个牙科止鼾器、舌肌训练器、口腔黏膜雷射，很多的方式都可以去长保我们不要因为严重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症造成的一些遗憾的副作用。我是博登牙医诊所黄碧阳医师，谢谢你。伤心的时候有我陪伴你，欢笑的时候与你同行，关心你的点点滴滴。正声广播电台。